我们配备了两个铝棒，四个铝棒，两长两短，短的在后面，长的在前面。这个后面是配短的。看一下，我们可以套一个螺帽，用那个螺帽的力把它打进去。它就紧了。开始。后面这五连同位的这个的话，用那个螺丝刀撬一下，里面也是一个十号套筒的螺丝。也可以用那个螺丝辅助，把它拧。我们装好了这个铝棒之后，拿出这个厚的这个支撑片，幅度的朝前面，然后上面窄一点，下面宽一点，宽的在下面，把背部的三门胶撕掉，把这里涂上助粘剂，把它贴进去。我们现在装好了下面两个点位，现在把右边的那个车架，先把这个连接位拼装好，先把它固定在居中位置。我们先把这个架子固定上去，去找上面两个支架的位置。下面的话是用配一个平头短螺丝。背的时候注意，因为我们的铝棒是平的，架子是斜的，所以说我们这里要弄一个偏心的垫片，宽的那一面朝后面，从这里放进去，它这样的话就完全吻合，然后外面的话它也会是一个斜面，厚的朝后面。我们保证这一颗，我们下面这边弄好之后，确保这个螺丝在这个孔位的中间位置，先把它固定紧先。我们先装后面这个大支架，装大支架的话，我们从这里掰一下，从这里面塞进去先，对好这个螺丝孔位，确定好后面是否服贴，调整好位置。用笔做好记号，用我们的助粘剂擦拭一下安装位置，必须要擦拭啊，就先挑一下，它就特别好撕。我们装好后面的支架之后，再上最后一个支架，最后一个支架从这里放进去先，对好孔位，确定好是否服贴，做好记号。用助粘剂擦拭，我们现在装好上面前支架跟后支架跟这个位置固定好大侧板之后，我们还有一个位置
这个后面有个三轮胶的，这里的螺丝我们没有拧紧，我们先把它取下来。哎，先取下这三颗螺丝，再取下后面这个螺丝边。背面这一点支撑脚的一个三轮胶撕掉，先不要贴，先把螺丝套好。好，调整好位置，把螺丝把这个贴上去。好，把这里固定好。最后面把后面的螺丝上好。这个小支架的话是跟内饰板起一个支撑作用，那就侧架全包装好了，非常牢固。